我没生气，你先生气了。谁家倒垃圾穿这身啊？我就穿这身咋的了？我穿一次油，你管我？你说吧，你干啥去？玩去。你玩你早说呀！你穿秋裤了吗？没。那你穿的这多呀？这你出去玩不得穿的漂漂亮亮的吗？我穿的多、啊。嗯呐。行，换你啊。啊，正经整一套啊。换你。啊，整个裙子啊，这擦边儿。这身行吗？你要我说，这还差点意思。这还多呀？多不多？你这缺少点灵魂呢。你不感觉就是挺光溜的吗？什么都没有。这回呢？哎呀，等会儿的啊。不是你干啥呢你？我套个丝袜的功夫，你还玩上？玩啥这么起劲？那咱俩不会就在这玩游戏吧？那不然呢？你有事儿？我没事儿。你指定有事儿。啊？我指定没事儿。快干啥？